是的，我现在一路走这个步行街呢，就来到了这个长梯，看一下，有一点像，转慢一点给你看一下，我身后的就是这个我刚才提到的鸟居，又转过了吗？鸟居到底在哪？那反射都看没有，哎呀，是真的有点远啊。好了，我给你看，在山上那边吧。就在那一堆，看到吗？鸟居。它现在呢，可能是涨潮的缘故，所以看不太到那个底啦。但是就是蛮好的。然后待会会经过那个神社，凉风真舒服。其实这种天气是最好的，因为呢，你感觉到阳光的温暖，那同时吹来的风又是凉的，所以走在街上你又不会流汗，那种感觉真的很好。对，然后一路上啊，有来自不同世界的人，不同国家的人，你一直听到不同的语言，所以你就知道你在国外。啊，我又看到它了，给你看看啊，这个。他们怎么不要以为我的是食物，拜托，我这一看就不像食物，对不对？啊，据说他们都会在冬天的时候把它的鹿角给剪掉，然后春天的时候它就会慢慢重新长出来，也好啦，那没有太多的攻击性，对不对？好啦，我们越来越接近这个鸟居，那可能就会看得比较清楚。因为其实呢，现在可能镜头上看起来阳光不大，但其实我自己看到的自己是黑黑的，所以我并不知道自己拍的好不好看。那 OK 了哈，主要给你介绍一下。哎呀，哇，好美啊！看一下，哦。不是深红色的是橙红色的，可能这个是经过日晒雨淋以后变成这个样子。现在看得到了吧？转慢一点点，应该看得到。看得到吧？这只鸟居。